以前呢，之前我是一个工程师，在工厂做修理机器，所以我的工作就是每天一个站啊，所以导致我很多的，你看到这些一个很长的例子，睡眠也不是很好有夜尿而且像刚才那个小姐讲的，你靠近我都会有一个味道，我都自己都很尴尬，每次跟人家讲话都要远一点所以，我为什么会认识到这个 MI 呢？就是因为我们的 David 他的父亲是我的上线，也是我的老板，做工的老板。他因为他用了这个我们 MI 的床很有改善，他就介绍给他讲你这样的问题试试啊。我想哎呀，好了，因为我在期间呢，我就已经在寻找了怎样去改善这些这样的问题了，所以他就给我试了1个星期，这是1个星期呢。最好的效果就是夜尿。我每次通常是3次到4次晚上，就算我是10点睡或者是12点睡，3、4次会起来夜尿喝水就睡回去了。可是呢，经过我试了这个1个星期大家猜几次我通常after睡这个，从睡到6点才醒来。对。最多也是会有1次，在3、4点这样那个是最多的事。所以对我来讲，已经是很好的improvement 一个改善对，但是其实你面对这些问题的时候，其实比如说失眠、夜尿还困扰了你多长的时间？其实我是做工这么久嘛，对，最少都有10年的这些困扰其实都是会醒醒睡睡呀，对，就是跑厕所那其实你这样的情况之下，因为你有尝试过用什么方式去解决吗？比如说吃药是什么？有试一些产品可是有次它就比较好，你不吃它又在对。所以自从他的父亲介绍我这个我一试我就觉得这个很好，我已经开始用是在去年4月28号。到今年大概1年多了，所以对于睡眠已经有进步了从3次、4次晚上的这个夜尿变5次或者是1次了，所以这是有很大的 improvement 对，还有对，还有一个我忘记跟你们讲了，以前呢我睡的时候一直会塞鼻子，所以呢，当你塞鼻子的时候，怎样呼吸就是用嘴巴嘛。你嘴巴呼吸，然后你睡的时候，就好像那个狮子在吼的那个声音像狮子一样大声的，所以困扰变成很大。可是呢，我经过1年使用这个对你使用这个之后呢，我觉得晚上睡。鼻子不会塞，所以鼻子不会塞，你就比较容易呼吸。你比较容易呼吸，然后就是比较好，而且你的这个声音不会像狮子这样大声了所以就不大影响旁边的人所以这个也是一个很好的见证，我是自己本身的见证所以其实大部分来讲的话，你另一半。是他跟你讲你的声音变小还是你可能有去做一些检测，看一下自己的一个打呼声？这个是我另一半告诉的。对，他讲有减少。就 radio 的声音减少了，调小声了去了 ，OK。而且还有一个重要的就是，刚才我跟你们讲的那个
也是健康很多。体位的问题其实来于哪里？就是他就是因为你讲到刚才讲到，就是你跟朋友啊还是谁靠近的时候，他们都会要避开尴尬。其实这是从可能几时开始就你自己发现到会有这样。这个其实就是像刚才我所讲的，整10年的这个经验啊，都有整10年的这样体会这个问题了。所以我有去检查过，通常是这边的。肝脏的问题啦，对，所以是说就是肝脏的健康就开始慢慢好，对，好了很多。所以以我的自己本身的经验或者这个体验这些问题向大家讲，我保证不是讲保证，我是讲介绍了。最好是投资一点然后我们有一个健康的身体啊。虽然是60多岁，也是要有一点健康。以前要不然呢，因为失眠嘛，因为夜尿嘛，3、4、4让你睡都不是很那个睡吧，是很深沉的那个睡觉啊。所以你如果也有这样的问题，你 invest 一点，你得到这个很好的睡，就像我现在我的太太讲，以前你每天很早起来，为什么现在可以睡到8点多都不会醒啊？就是因为有朋友介绍这个很好的医疗器材，给我一个深睡的感觉，就是体验到这个深睡的。深层睡眠，对，有深层睡眠。刚以峰老师讲有深层睡眠，就是因为你前面也是有提到说，你睡眠一直有改善，这样你之前到底是有多惨，所以你就有什么困扰你？因为你说，这个睡眠一直困扰你。这个睡眠的困扰就是刚才有一个兄弟讲，咸鱼这样子。对。那你白天精神的状态呢？对，就是因为睡眠不足嘛，所以在工作的时候尤其是吃了午餐就是很严重性的，就是修理机器那时候就会有时候都真的修理到半个这样睡去的那种。一睡就睡多久？可能大概20分钟、30分钟那种。有将近半个小时。如果是在maintenance bay嘛，就是讲工厂内我在maintenance bay修理嘛，所以不是说很明显的，就是你刚说的人家看不到你，对，没有被发现。所以你工作的关系其实是有看到你有些就是有分享到你有静脉曲张的这个情况，也是因为工作而导致嘛？你是长期站着工作的嘛？对。还有就那个这边因为时常站嘛，脚部这边会有一种那个叫做什么青根喉结那种我是男孩子长度还好了，如果是女孩子有那种青根就比较，你能看到你的脚这样嘛可是自从我使用这个医疗制裁后那个青根它就会怎么讲就是没有这样缝。对，而且它的颜色已经是很浅。要不然以前你看到不是颜色深深而且缝会起来一点现在已经平下去就没有缝上来了。哇，所以可以给大家看看你的脚吗？开上一点，看一下你的青根到底是真的好的情况对，那其实你自己本身日常来讲，
用什么模式？因为刚才李波老师也是有讲到，我们有 ABCDE 啊，这模式啊，你平时是用些什么？我起先我是用这个英文英文认字，然后我现在也是用 A， 然后有时候2个星期后我又用 C， 再2个星期我又用 E， 这样轮流一下，而且 A 你还可以升300啊，这个600啊，这1000的这个电波的我现在是用600跟1000的 A， 而且这个热度呢，我开到第4格，上面跟下面都开到第4格。是，那你最后想什么鼓励现场的朋友？想分享。所以我是鼓励大家，如果各位兄弟姐妹们，如果你们有像一点点有像我的这样那个病状情况我很鼓励你们投资一点在我们这个 MI 的这个医疗器材，对你们呢都有很大的改善身体有很大的改善。谢谢。